我就喜欢这种啊，刺青你就给我刺多一点，刺满一点，刺的整个背子都上，都是刺青，塔兔，对不对？这种我看的也爽哦。今天礼拜六，所以妹妹感觉特别多哦。哦 ，OK。哎呀，挡到了，否则那边妹妹很多。感谢啦，香港小姐还有这个台北小伙的现场抖内，感恩哦。今天礼拜六，所以妹妹感觉多了一点哦，刚好被车挡到了 ，OK。可爱了哈，虽然是几个高脚妹都不在了，但是妹妹还是蛮可爱的啦哦。OK， 哎呀啦，车子终于走了哦。今天礼拜六，妹妹特别多哈，身材很多都很不错哦。OK， 哎，跟着香港小姐来吃福满楼牛肉面，然后怕青菜不够呢，还特别又叫这个韭菜炒鸡蛋哈。这样就吃得很爽，两个人来这样吃很好，而且你看它这个青江菜放的也蛮多的哦。它的福满楼牛肉面我是真的推荐，这个汤哦，你不要看起来好像很油，还好，你不要看它颜色很深的，其实也没有很咸哈。哎，在这边特别推荐福满楼牛肉面哈，配上韭菜炒鸡蛋，很 OK 的啦哦。啊对，特别感谢台湾嘉义小伙，刚刚在咖啡馆碰面的时候啊，哎呀，现场抖内太感恩了啊！那个嘉义小伙子，人家是有老点的啦，趁着这个老点忙别的事出来透个风，放个风，OK。不过他也告诉我一件事哦，他这次来芭提雅，就是前2天啊。站在 7-Eleven 的那个就是小七店门口也被人家怎么讲？算是骗钱吗？也不能算，等于是有点像抢劫了，你知道吗？就是来了几个中东人哦，把他围起来，说要看台湾的钱币长什么样，台湾的钞票长什么样。这个以前有发生过哈，所以说我跟你讲，你们在任何国家，现在目前因为在泰国或在芭提雅遇到外国人。上前跟你搭讪，要看咱们国家的钱币、钞票长什么样，你就不用理他。如果是 7-Eleven 更好，你直接去店里面，他就不敢在店里面跟你啰啰嗦嗦的。因为我听小伙讲，那几个中东人是把他围起来，你知道吗？有点半强迫式的。那你到了小七里面店面就不会有这个问题，因为小七里面到处都是监视器啊，他也不敢在里面怎么样哦，这样懂了吗？有时候要特别小心。还有你们坐双条要特别小心，那个双条车上已经人很多了，都有人在站着了，你就不要去挤这一台哈。我跟你讲，最近这半年也有扒窃集团出现在双条车上哦，这样懂了吗？特别小心哦，看到人多就等下一台哈。OK， 待会跟香港小姐可能去大风车抱一抱妹妹吧哦，好久没去抱那些嫩妹了。大风车妹妹是这样哈。老少都有啦，但是年纪小的也很多，而且怎么讲，你不要看他们的颜值就好了嘛。其实很多瘦小身材也都很 OK 的，也都是属于大叔的菜啊。哦 ，OK， 当然也有更好玩的步行街打勾，只是说那些塑胶脸太多了啦，大叔也不是很喜欢哦。那有的又太贵了啦，哦，或者是店内的风气比较保守哦。玩的不会很尽兴，大叔玩来玩去啊，还是觉得步行街的大风车最好玩哦。OK， 好了啊，陪老铁从大风车出来啦。老铁本来看不上大风车的妹妹哦，他本来想说接着要去 Palace， 结果呢，他越看越觉得台上一个妹妹长得不错，叫下来喝一杯以后我觉得妹妹非常符合她的 style， 然后妹妹也会取悦男生，你知道吗？真的和蔼可亲，所以老铁就决定带走了，3K 加5K，也就是说妹妹尾款只要5K 啦，3K 是因为实在是现在太早了，你知道吗？现在才几点？9点多一点而已，
那当然八饭比较贵了哈。OK， 就先这样吧。恭喜老铁哦，主要是妹妹答应老铁哈，可以留到明天早上10点钟。哇，10几个小时够了吧？哈，快13个小时，这样够了哈。如果他去 Palace 八饭一个漂亮妹妹出来，除了1万块以外哈，恐怕妹妹最多只给你待个4个小时、5个小时就要走了，这样懂我意思吗 ？OK， 所以老铁觉得很划算，就这么确定把妹妹带走了。OK， 大叔也急着要回家，为什么？因为之前联谊过一次新的1K 妹啊，也在找大叔，但是大叔下午已经约了一个过了嘛，联谊过一次了，我就直接跟妹妹说，我现在只有700块泰铢，看她要不要。她大概考虑了一下，也没多久就回我 OK。所以她现在也急着要来，我现在就先回去了哈，有机会再脱口秀给你们听哦 OK。哎呀，其实大叔今天本来不会去刘翔。因为为什么大叔难得在家里烧了开水，泡了杯茶，你知道吗？打算慢慢享受。因为大叔来泰国3年半了，快4年了，几乎每天咖啡不离手，至少都要喝1到2杯以上，有时候很少喝茶。最近是因为那个有一个内地小伙啊，把他这个单位的所谓的公关茶拿给我喝一点，我想说，因为他那个散装的嘛，我想说喝一喝看好了，因为怕不能放酒，就拿出来喝喝看，不错，真的不错，这个内地有些茶叶真的不错喝，不输台湾的那个高山乌龙哦，味道很像，但是是内地出的啦哈。我也不晓得它叫什么茶，反正想说它散装，把它拿出来泡一泡，喝一喝好了，不然放久了发霉啊，就完蛋了哦。OK， 喉咙还是哑哦，为什么？还在咳嗽，还在产痰呐，还是有生痰，没办法，一有痰啊，他就会想咳嗽，把那痰咳出来，所以咳一咳啊，声音哑了，倒不是讲话讲太多，不是这个原因，是咳嗽的关系哦。OK。刚刚前面提到的福满楼牛肉面啊，我是觉得还不错，因为我已经吃了好几次它的牛肉面，它品质维持的很稳定，不会说上一次吃的跟这一次吃的感觉味道不一样，不会，它品质很稳定，这样就很 OK 了哦。它是属于那种红烧汤头啦，但是也不会很咸啦，不会很咸 OK。面条的分量其实也够哦，你不要看它那一碗面啊。面条的分量还蛮够的哦 ，OK， 吃一碗下去真的胀，我会撑。如果你还喝汤的话，主要是怕我们平常在泰国在芭提雅的饮食蔬菜的摄取量不够，所以说还特别又叫了一个韭菜炒鸡蛋，这样的话这一餐下来，一天的蔬菜摄取量应该是够了哦。特别跟你们讲一下，其实这些都是小事情。但是主要就是说你想到了，或你随时就注意一下这些细节，生活上饮食上的细节就好了 OK， 尽量让身体的这个营养素能够均衡一点，像懂我意思吗？这或许也是大叔的一种养生之道吧大叔又不爱运动OK， 动不动感冒就一直咳嗽，但是也许呼吸系统比较差，但是其他的身体其他部位就尽量保养了OK， 懂我意思吗？就说日常生活上的一些小事情啊，小小的秘诀小小的细节你多注意一点尽量朝着这个健康的方向去努力 OK， 使自己尽量健康当然我跟你讲，我现在也不太敢喝咖啡，你知道吗？因为我喝咖啡一定会让它加炼乳。小七卖的咖啡，它加糖就是加炼乳，那个糖分真的很高。我想说喝茶呢，也想说看能不能把咖啡摄取量变少一点OK， 尽量少吃糖，糖吃多了问题真的很大这个很多视频很多医学上的文献都有特别报告这些事情。蔗糖果糖这种东西都尽量少吃对身体的负担非常大 OK， 很多疾病就是因为淀粉的摄取量或者糖分的摄取量太多了，
才会造成身体上的这种毛病百出，你知道什么毛病莫名其妙的毛病都会出来，你这样懂我意思哈？让我喘口气。好了，养生之道谈完了哈，谈谈我跟那个香港小铁去大风车玩的经过哈。小铁本来看不上，你知道吗？我是早早就看上一个妹妹了。她在上面跳的时候，我就跟旁边的那个服务生啊妈妈桑就约好叫她下来。大风车是这样的哦，很多人没去过的话，可以听大叔在这边聊一聊自己去过的感想，去了很多次了哦。每次有老铁小铁想去步行街阿沟的话，我都会介绍他们去大风车玩一玩。为什么？大风车现在一杯 Lady Dream 好像是240，还好。价位中等也不会说特别贵OK， 主要是他那个妹妹只有2轮只有上去跳2轮那一轮大概10分钟左右吧，10到15分钟，也就是说你叫一个妹妹下来之后她大概就陪你10到15分钟，她就要上去跳舞了。一般我们都只请一杯 Lady Drink 这样懂我意思吧？因为大部分妹妹比较还好，在大风车里面，他不会说一下子把他那一杯喝完，跟你要第2杯，不会啦。至少我大叔今天找的那个167公分的20岁的妹妹也是20岁我前面讲了小铁带回去那个20岁，我这个也是20岁，也就喝了一杯，时间到他就上去跳舞了，就是这样的而已。如果你还想他跳完这一轮再下来陪你的话，你再跟他讲就好了否则的话，一般去那边玩就是。反正一轮挑一个妹妹下来喝个10到15分钟，一杯的 Tequila， 妹妹上去跳舞以后，你再叫另外一个妹妹陪你就 OK 了，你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说花不了太多钱啦OK， 但是往往手感满满，不要说情绪价值满满不要说情绪价值拉满，至少手感拉满，这样懂我意思吧？那边真的是玩的会比较开放玩的会比较。去过人都知道，大叔去步行街其他几家特别有名的这个阿狗店的狗吧大叔比较放不开，你知道，因为那灯光都超亮相较起来，大风车的灯光算比较暗的，你知道吗OK， 而且里面老外也多，大家都很开放，都玩得很嗨 OK， 所以大叔喜欢去大风车，是享受他那种开放的气氛。也不会说妹妹会特别吹酒，你主要如果说你真遇到坐在你旁边喝不到5分钟就喝完了，又要叫你请第2杯的话，你就跟他说不用了，你可以上去跳舞了，待会你就上去跳舞，就不用再请第2杯了。因为这种10到15分钟喝一杯是很正常的，喝完就轮到你去上去跳舞了，为什么还要叫第2杯？你这样懂我意思吗？OK。所以小铁遇到这个妹妹也是情绪价值拉满，手感也满满OK。当然也有那个怎么讲人造的啦但是今天我们各自找的这个妹妹都是纯天然的 OK， 非常 OK。主要是年轻20岁，我那个还没生过小孩OK。所以说。小铁就直接，我就帮小铁用手机翻译问妈妈桑，看要带走的话，带回去做长期投资的话多少钱啊？一般我现在知道了，他们现在的规定就是这样子可能以前也是这样子因为我自己没有带过妹妹回去过啦。今天我是特别帮那个小铁问就这样凌晨1点以前短中8块是1500就是短期投资，时间是2个小时妹妹就是 3K 这样听懂了吗？短中从他7点半开店一直到凌晨3点半下班这几个小时大概有9个小时吧短中8块都是1500，妹妹都是 3K 就是短期投资，长中就有差了长中就有差了，长中是凌晨1点以前要3000，而且说要带走的时候那个妈妈桑说还要再加买3杯啦 ，OK 啦，3杯就3杯啦，也就720吧，3杯720，对，这样懂我意思但是1点以后
不管长短中都只剩下阿范 1.5K 了哦。也就是说，你们要省一点钱的话哦，那个就凌晨1点以后再八范妹妹回去长期投资，这样的话就是1500加5000，6500长中对狗八妹来说真的算便宜，但是主要是我是担心你们，第一。大风车的妹妹你们不见得看得上，但是我跟你讲，我今天去哦，其实我每次去都这样。他现在大风车的胖妹越来越少了，之前还胖妹很多，现在胖妹越来越少，身材都很 OK， 只是脸呢有看起来年轻的，有看起来老的。哦，这样懂我意思吗？你就专门挑那个年轻的脸就好了嘛。而且我问的妹妹，我挑的那个妹妹啊，她只上班2天。我跟你讲，大风车就是这样。他那个流动率真的很大，很多妹妹都上没几天就不做了，你知道吗？可能不习惯他那种表演的方式啊，这样懂我意思吗？哦，或者是说不太习惯客人这个男客手来脚来的毫无顾忌哦，所以说那个地方真的玩得很开，你知道吗？所以大叔还特别爱去，但是我每次去都会发现有几个特别老面孔的，就是一直在做了，但是我整眼望过去啊，很多妹妹都算是我上次，比如说1-2个月去一次的话，就中间1-2个月之间啊，就換掉大部分的妹妹了。老面孔当然还是有那么几个，我一看就看出来，就有印象嘛。但大部分妹妹都是很 OK， 都是新鲜货，你知道吗？都上不太久，不知道为什么，可能就像我前面讲的几个原因啦。哦 ，OK。大叔本来有点想，后来想想算了。其实我对我那个20岁、身高167的妹妹，感觉是很好的。我一直以为大风车的妹妹都瘦瘦小小的，很多都矮矮的。其实大风车里面高妹很多，高妹现在也很多所以特别在这边推荐一下。你想想看，不要说那3杯酒了光是9点钟把一个妹妹8拜回去。3000加上妹妹的尾款5000，总共8000。如果说你凌晨1点以后再8万妹妹回去长期投资的话，就是1500加5000 6500，这对一个阿狗妹来说都算便宜的都算便宜的，很 OK 啦。有时候你去6项妹8万一个，他妈7、8千很正常只是说6项妹漂亮的妹妹比较多。那大风车漂亮，真正漂亮你看得上的妹妹比较少，但是今天是非常巧，香港小姐原本觉得还不错，叫下来以后发现更美，这样懂我意思吧？近看更漂亮，她的所以才会春心荡漾的花个8000块把妹妹带走。主要是小姐担心妹妹能待到几点，特别要我问，那我就先问妹妹说。你能待到明天中午12点吗？妹妹回说她最多只能待到早上10点，这样就 OK 啦。超过12个小时很 OK 啦，绝对比大多数的狗八妹时间要长1倍以上。大部分的狗八妹，我跟你讲，你花个8000、10000待不到，有时候待不到5个小时就走了，这样懂我意思吗？OK。那这个妹妹，也就是说。你们去任何地方带妹妹，包括6项，你最好都要先问清楚，妹妹你能待到几点钟，能陪我到几点钟，一定要问清楚。你不要担心妹妹会骗你啦这样懂我意思吧？你要担心的话你就用手机问她，叫她自己打可以待到几点钟，作为白纸黑字的证据。那如果妹妹反悔的话，你就秀给她看。你待不到那么我们当初预定的时间那么长，你可以酌情的扣钱就这样子因为既然妹妹不履行承诺，那就准备要翻脸既然要翻脸，那你何必你也不用说顾及什么面子直接就扣钱这样听懂我意思吗？你不履行我们当初的约定，你不履行契约，我就有权利扣钱，很正常，不用跟妹妹讲那么多，直接扣钱就好了。所以说很多事情在泰国在芭提你跟妹妹谈任何的投资都是直来直往最好，把你的需求清楚的表达，让妹妹知道，不
不要隐晦，不要这个怎么讲，不好意思问。很多纠纷就出自于你当初的不好意思，这样听懂了哈 ？OK， 大家加油，祝大家在泰国、在芭提雅都有个愉快的假期。OK。